第二步就是上粉底啦。这个假发看久了好像顺眼了一点，一开始我戴上真的觉得假到爆炸，很像刘欢老师。黑色的假发真的很难戴，就是容易就会有那种男扮女装的感觉。小鸟的脸实在是太小了，然后又是那种圆嘟嘟的感觉，和我的脸型就是完全不像嘛，所以接下来就看着修容的啦。然后这里也啪画一道，现在看起来脸确实小了一圈。接着用这块毛戈平的高光膏来提亮一下。小鸟的小圆脸初步成型，然后我今天就挑选一盘我自己想用的这个 Roman 的 W01，是一个薰衣草紫色的眼影盘，打底的面积范围要大，这样子可以让眼睛看起来大一些。让我们把眼睫毛刷起来，然后呢就是腮红啦。我先用这个倩碧的这个颜色来扫在我的脸颊上，紫色叠加一层。口红就温柔一点的颜色，用这支 Roman 的09。最后一步来一点布灵布灵的东西。